宝宝给我挠一下，这里很痒。哪呢？这里。我的个豆，你怎么每天都这么痒呢？因为我长得漂亮啊，所以蚊子只咬我不咬你呀。得了吧你当初跟我在一起，是不是看我像个痒痒挠？才不是呢，宝宝最好了，宝宝就像我爸爸一样，我说哪里痒就会帮我挠挠。那你叫爸爸。你说要是我爸看到这个视频会怎么样？你爸？对不起啊，对不起，我刚刚是开玩笑的哈。宝宝背上还是痒，让宝挠挠。那我要用力包。哦，等一下，我去拿个外卖。嘻，我的奶茶大人。我也要喝。好喝，真不错。你别再喝了，给我留点，你再帮我挠挠，我后背还是很痒。不让我喝还要我服侍你，你怎么老是这么痒了？我有个办法能让你不痒。什么办法？来，帮你把抱抱吸出来。哥，你别过来啊！行不行啊？哪有你这个挠痒痒的？走开！